你敢相信吗？龙城广场地铁站这边竟然有单价2万的房子，真正的龙岗中心城呀！下楼就是龙岗万科里商业综合体以及龙岗图书馆，精装修拎包入住，月租金高达4000，业主直接亏本100万即卖，总价只要100万出头。要不是业主因为工作调动，打死都不会卖。这么好的房子，你确定不来看看吗？